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最近社交平台上洋葱苹果水包治百病的说法传得沸沸扬扬，有人说喝它3天止咳，有人宣称喝完血脂都降了。但你知道吗？中国食物与营养期刊数据显示，因盲目饮用洋葱苹果水导致肠胃出血、血糖紊乱的病例近半年激增170%。这碗看似养生的自制饮品究竟是民间良方还是健康陷阱？今天我们结合权威医学研究与临床案例，为你揭开真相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洋葱苹果水的功效。洋葱苹果水由洋葱和苹果煮制而成，两种食材的营养成分相互融合，赋予其多种潜在健康功效。从营养学角度分析，洋葱富含硫化物、类黄酮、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 族等成分，其中硫化物具有抗菌消炎、降低胆固醇的作用。类黄酮中的胡皮素是强效抗氧化剂，能清除体内自由基，降低心血管疾病风险。营养学前沿期刊研究显示，洋葱提取物可使血液中低密度脂蛋白、胆固醇水平降低12%，甘油三酯水平下降9%。苹果则含有果胶、有机酸、多酚类物质以及钾、镁等矿物质。果胶作为可溶性膳食纤维，能够调节肠道菌群，促进肠道蠕动，预防便秘。苹果中的多酚类物质具有抗氧化、抗炎特性，对改善心血管功能和预防癌症有积极作用。二者煮水后，营养成分更易被人体吸收，适量饮用有助于补充维生素和矿物质，维持身体正常代谢。在传统医学理论中，洋葱性温味辛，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通阳的功效。苹果性平味甘，能生津止渴、健脾益胃，煮水后饮用可在一定程度上缓解风寒感冒初期的不适症状，促进消化，增强脾胃功能。此外，洋葱苹果水的水分含量较高，饮用后能够补充身体水分，促进尿液生成，有助于排出体内毒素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咳嗽有痰，可以喝洋葱苹果水吗？对于咳嗽有痰的症状，洋葱苹果水具有一定的辅助缓解作用，但效果因人而异，且不能替代正规药物治疗。洋葱中含有的硫化丙烯具有抗菌消炎作用，能够抑制呼吸道常见致病菌的生长，对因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有一定的缓解效果。同时，洋葱中的挥发油成分可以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促进痰液稀释和排出。苹果中的果胶和多酚类物质具有抗炎特性，能够减轻呼吸道炎症反应，缓解咳嗽症状。在临床实践中，部分因轻度感冒引起咳嗽有痰的患者，饮用洋葱苹果水后，咳嗽频率和痰液粘稠度有所改善。然而，对于严重的呼吸道疾病，如肺炎、支气管炎、咳嗽、变异性哮喘等，洋葱苹果水的作用微乎其微，必须及时就医，接受专业治疗。此外，咳嗽有痰的原因复杂多样，包括风寒、风热、痰湿、阴虚等不同症型。洋葱性温，更适合风寒咳嗽患者饮用。对于风热咳嗽或阴虚火旺导致的咳嗽，饮用洋葱苹果水可能会加重体内燥热，使症状恶化。因此，在饮用洋葱苹果水缓解咳嗽时，需先明确咳嗽类型，并密切观察症状变化。若病情持续加重，应立即停止饮用，并寻求医疗帮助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洋葱苹果水真的有效吗？洋葱苹果水的有效性需从科学角度理性看待。从现有研究来看，洋葱和苹果中的活性成分确实具有一定的健康益处，但这些功效多基于食材、提取物或实验研究，与实际饮用洋葱苹果水存在差异。煮水过程中，部分热敏性营养成分可能被破坏，实际摄入的有效成分有限。在临床观察方面，虽然有部分饮用者反馈洋葱苹果水改善了消化功能，缓解了轻度感冒症状，但这些案例缺乏严格的对照实验验证，存在个体差异和心理暗示因素。例如，部分人在饮用后感觉身体好转，可能是因为增加了水分摄入，促进了新陈代谢，而非洋葱苹果水本身的特殊功效。目前尚无权威医学机构将洋葱苹果水列为治疗某种疾病的推荐方案。对于慢性疾病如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高血脂等，洋葱苹果水不能替代药物治疗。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明确指出，
任何未经科学验证的食疗方法都不能作为疾病的主要治疗手段，因此洋葱苹果水可作为日常养生饮品适量饮用，但不能过分夸大其治疗功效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洋葱苹果水什么人不能喝。洋葱苹果水并非适合所有人饮用，以下几类人群应谨慎或避免饮用。首先，胃肠道疾病患者不宜饮用。洋葱含有辛辣刺激性物质，会刺激胃黏膜，对于胃溃疡、胃炎、十二指肠溃疡患者，饮用后可能加重病情，导致胃痛、反酸、烧心等症状加剧。苹果中的果酸也会增加胃酸分泌，进一步损伤胃黏膜。糖尿病患者需严格控制饮用。苹果的含糖量较高，煮水后糖分更易被人体吸收，可能导致血糖迅速升高。虽然洋葱有一定的降糖作用，但在洋葱苹果水中的含量有限，无法抵消苹果带来的升糖影响，因此糖尿病患者饮用前需咨询医生，并密切监测血糖变化。其次，服用特定药物的人群要避免饮用。洋葱中的硫化物会影响肝脏对部分药物，如抗凝血药、降压药的代谢，增强或减弱药效。例如，同时饮用洋葱苹果水和华法林可能导致出血风险增加，与降压药同服可能引起血压异常波动。正在服用这些药物的患者，饮用洋葱苹果水前应咨询医生调整用药方案。此外，对洋葱或苹果过敏的人群禁止饮用，以免引发皮疹、瘙痒、呼吸困难等过敏反应。婴幼儿和老年人的肠胃功能较弱，饮用洋葱苹果水时需控制饮用量，避免引起消化不良。孕妇和哺乳期女性在饮用前也应咨询医生，确保对自身和胎儿或婴儿无不良影响。通过今天的深度解析，相信大家对洋葱苹果水有了全面认识。从养生饮品到健康风险，每个细节都关乎身体状况。但在自制食疗饮品的世界里，像洋葱苹果水这样争议不断的还有很多。以后的影片，我们将聚焦生姜红糖水的致命误区，喝错不仅不养生，还会加速衰老。揭秘生姜红糖水的4大饮用禁忌。生姜红糖水究竟该怎么喝才科学？哪些人绝对不能碰？点击订阅，解锁更多自制食疗饮品的科学饮用知识，守护家人健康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！